上节课我们讲解了通过与别人对比来获得胜利。可是万一我们在某一方面确实失败了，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就要使用精神胜利大法当中胜败逆转的技巧。如果我们在某一个竞争当中确实败给了对手，首先我们可以质疑这个规则的合理性。下面就是这个句型，这个规则不合理。如果规则不合理，那么胜败也就失去了意义。举例，在编程比赛中失败。编程比赛不应该限定编程语言，如果允许使用我擅长的编程语言，我肯定赢。举例，公司在竞标过程当中失败。招标过程缺乏透明度，有些公司有内部的关系获得了竞标的优势。举例，某国违反贸易协定被谴责。这个规则本身就不合理，没有考虑到我们国家的特殊需求和本土产业。除了这个句型，我们还可以尝试这个句型，原因还是我太强了。如果一个人太过于优秀，那么很有可能遭到周遭人的嫉妒与围攻。这个句型与前面我们讲过的关于嫉妒的句型比较类似。举例，玩游戏连续失败。还是因为我太强了，对手联合起来专门针对我，我才输得这么惨。举例，公司遭到反垄断起诉，原因是我们的市场份额太大了，遭到了同行的嫉妒，他们联合起来对付我们公司。举例，本国产品遭到别国的制裁，我们的产品太优秀了，他们的产品没有竞争力，因此就采用卑鄙的手段制裁我们。下一个句型，我本来就是故意的。这个句型还有另一个说法，我正在下一盘大棋，意思是故意输给对手吗？是的，如果是故意输给对手，那么就不算是真正的失败。举例，在工作当中犯了愚蠢的错误，我是故意的，目的是为了给新来的同事示范一下错误的做法。举例，公司从某个区域市场中撤出，我们在下一盘大棋，我们已经把资源转向了更有利的另一个市场。举例，国家经济增长放缓，我们是故意的，为了应对经济过热，我们主动调控了经济的增速，为的是创造更健康、更平衡的发展模式。好了，做一个总结，只要你不承认失败，你就不会失败，因为成功与失败本来就是人为定义的东西，因此只要你总是定义成功，你就会永远成功。记住，千万不要让别人来定义你的人生。感谢教主大人的精彩讲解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